跟礼物呢够了。跟我擅长的可能就在助跑的时候就把它缩很短，因为毕竟这是国内比赛。可是我觉得，如果在别的其他国际赛会，如果前面两次失败，第三次如果用短距离来投，不一定会进入决赛。所以我还是用我比较不一样的去尝试助跑，这样对，看可不可以一样是顺利的成功或者成绩，然后进行发挥。第三次比较保守。见的投资对吧？对。那港都杯丢83嘛，对不对？那、啊、这场比赛你是大概用什么样的心态来面对这场？这一场跟上一场心态是差不多，但是截然不同的是，上一次的助跑是用短程，这次用全程。刻意 对，就是因为越接近比赛的时候，就是要越接近比赛的一个调整跟计划，就是跟国际赛是一样。对。这是我第一次尝试全程，对，没想到对自己状况真的还不错，感觉没错没错。你这长程助跑跟短助跑，你觉得最大差别在哪里？速度，就速度。长程会跑出速度来。短程的话，基本是靠的是节奏爆发力。对，全程的话，就是你的协调、速度、爆发力全部都要综合发挥。所以长程会比较难掌控，你自己觉得？对，因为加上速度嘛。对啊。短程是几步，长程是几步，你算吗？短程大概会4到6步，全程会6步，固定我踩6步，但是你的助跑会拉长，就是前面的对 tempo 加速会拉更长。对，然后一二指就容易被风速给带走，然后第三指之后就慢慢的习惯这风的感觉，就会突然会吹一下，你就突然会侧倒一下，对，你要去应变它一下。这是因为东京奥运的标准也公布了。对，那你会希望说尽早先达标，还是说透过积分这部分慢慢去寻求门票？哦，我们还没开始算。对，我们5月1号，对对 对，还没到。那你自己觉得哪一种会是你比较喜欢的方式？达标呢，还是稳定的平均分呢？我应该达标没什么太大的，没太大的问题。有计划什么时候把它拼下来吗？就是按照你目前的哦，没有，因为我之后5月多赛事还蛮多的，对，所以就没有说固定哪一场要去额外去拼，因为每一场对我来说很重要。可你在第二场比赛你就直接达到标准，后面比赛就比较没有压力，比较舒服，就轻松那么多。不用临时一整，你没差吧？